嗨，大家好，很高兴又回到了我的频道，我是 CJ。今天的影片主题是白宫前加密货币总监加入 Tether，USDT 将要大变天了吗？大家要把影片看到最后，才不会错过精彩的内容。好，我们就来快速的看到今天的第一则重点新闻，也就是流通性 5%。去年2024年7月推出了9支的以太币，光是上周总流入的金额高达了 28.5 亿美元，而目前呢，以太币 ETF 呢已经累积到了630万颗的以太币，总金额呢高达了267亿美元。占总流通性呢已经有 5.08%， 那以太币 ETF 热度呢持续下去，也让以太币周线稳定于4000以上，而这已经是去年2021年11月1号以来，长达了有3年又7个月的时间，收周线于4000美元以上。这么振奋人心的事，也让企业更积极的在储备以太币。没有错，我们就来看到下一则重点新闻，达成1/6的目标。目前以太币的王者，也就是 BitMine， 它累积量呢已经达到了115万颗的以太币，也就在上周短短1周以内，就累积了37.3万颗的以太币，而总累积量呢已经来到了152颗的以太币。平均价格呢是落在了4326美元，总价值超过了66亿美元，已经是全球企业排名第2名，仅次于 Stellar。这个累积量已经离 Tomlin 目标的600美元又更近了一步，也就是要占以太币的总流通性 5% 的目标。还有，就因 BitMine 呢筹备以太币的策略呢，也连同呢带动它的股票 BNNR 呢，也连同带动它的股票，也就是 BNNR 呢，在8月5号到8月8号这3天的时间呢，交易量就高达了64亿美元。总共目前呢，美国股票呢有5704股，而他们呢 BitMiner 呢就挤进了前10名。已经远远的高于了第27名的摩根大通，而 BitMiner 的策略是自从今年的6月份才开始，就已经呢推动了它的 BNNR 的股票呢挤进了前10名，所以呢这将带动起更多的上市公司呢储备相关的加密货币，注入了更多的资金量，推动了盘面往更高的价位迈进。再来，我们看到下一则新闻。就是推迟 ETF， 原本预计呢 Transcostion 还有呢 SRP、Doge、LTC 等多档的 ETF 呢将公布审核结果，但是呢一律呢都将延至了10月8日公布，就连上周的 SOL 也被延后至了10月份。虽然美国有支持加密货币的总统，也就是川普，虽然美国有个支持加密货币的总统，也就是川普，也是对加密货币友好的国家，可是近期也过多的机构申请了加密货币的 ETF， 这也就让 SEC 呢要更加的仔细审阅。而这一次的延后呢，也并不是坏事，因为呢只是在缓缓而已，而且说不定 SEC 也是打算于10月一并通过，将会引爆加密货币的 ETF 热潮，而带起了最精彩的牛市。还不止这个利好的消息，因审核相关的 ETF 都需要长达有240天，尤其呢是 19B4 的这个文件，就审核的期间呢就相当的久。所以呢，美国2大交易所 COP、BZX 跟 NASDAQ 已经正式向 SEC 呢申请了修改 ETF 的上市标准，允许呢有些特定的加密货币呢可以自行上市 ETF。这项标准如果正式修改通过，将会带起一波狂暴的 ETF 时代。接下来最后一则新闻，也就是今天的重头戏，白宫进军了 Tether。Tether 将再次回归美国，并且推出全新版的稳定币，
也就是机构版稳定币，主要呢服务于追求高效率结算的专业客户群。因为过往呢储备资产不够明确，还将会呢透过美国四大会计事务所，提供储备资产报告，让更多的客户更加相信 Tether。而就在今天呢，宣布聘请白宫加密货币的总监 Bo Hance。而 Bo Hance 呢，在 Tether 里面担任的是数位资产以及美国策略的顾问，而他的资历呢，也是前阵子在8月7号呢，由美国总统川普签署行政命令通过的天才法案，也就是 Genius 法案。而这个法案呢，也是呢他其中的推动的一员，也就是 Bo Hance。Tether 主要会聘请 Hance 的目标呢，也就是要在美国建立强大的影响力，还有呢，就是主要呢要在2025年呢与美国推出了机构型的一个稳定币，以及与美国的相关稳定币政策更加完善顺利。那大家觉得会让 Tether 更加稳定于美国的市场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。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观众，记得要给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一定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每天所提供的加密货币资讯。那我们明天见，拜。